学堂。嗨，朋友们，晶晶姐姐来喽！你们看啊，我面前好多乐高积木啊！我们今天呢，就来动手组装一些乐高的玩具。首先呢，我们来试试用这四块积木拼装一辆蓝色的车车。这个呢，放在这里。嘣嘣，拼装好了。接下来，我们用这六块拼装一辆蓝色的拖车。拼装好喽。还有呢，就是用这两块大积木拼装一辆小轿车。嘟嘟，一起来组装警察局。呜，这个窗户还是可以打开的哟。剩下呢，我们来用这些组装一个大型的超市。哦，超市里面呢，我们来放一些玉米、南瓜。哎呦，前面放不下了。咦，我们来把南瓜放在上面。有一只鸟儿每天都会来超市的房顶唱歌。超市还一定要有收银台。葡萄呢，就放在这一个箩筐里。哇，太阳出来了，好晒呀！我们一起来看看乐高世界里今天会发生什么事情吧。Go！ 糟糕，车怎么熄火了呀？哎呦，这该怎么办？打电话。喂，你好，是拖车吗？哦，你好，这里是拖车工程部。我的车抛锚了，快来解救我吧。好的，我马上就来。哎呀，怎么还没来呀？喵，嘟嘟。哦，你好，请问是你叫的拖车吗？哦，是的。好的，这就帮您拖。出发喽！快来看一看，瞧一瞧，我家有最新鲜的玉米、南瓜、葡萄。哦，张阿姨，早上好。哦，你去工作了吗？是的，有一辆车车需要我去维修。再见了。哦，再见。有人要来买吗？哎呦，我的肚子好痛啊！现在应该还没有人，那我去上个厕所。啦啦啦啦啦啦！这里没有人呢。那这些东西悄悄拿走，应该不会有人知道吧？哦，幸亏没人发现。再把那个玉米拿上。嘿，哦，稍等，我把警示杆先放好。你好，快来看看你的车可以发动哦。哈哈，谢谢你，再见。啦啦啦啦啦啦，嗨，张。你好，请问你要买点什么吗？你是这里的老板吗？张阿姨去哪儿了？张阿姨去上厕所了，马上回来。哦，那为什么您的车上会有南瓜呢？我是送货员，我送完货马上就走。送货？怎么送货的要往外搬东西呢？
好吧，再见。哦，虚惊一场，赶快赶快。嘿，快走快走。张阿姨不在，东西却要往外搬，为什么呢？糟糕，是小偷，我得赶快去报警。嘿，嘿，警察警察，那个超市前面好像进了小偷，怎么办怎么办，快去抓他。哦，好的，马上。嘿，报告总部，103号警员出警，目的地超市。你好，我是警察，请出示你的身份证。快点出示你的身份证。我是来送货的，我身份证忘家里了，请你下车接受检查。我赶时间赶时间。哎，小偷哪里跑？停车停车啊，我叫你停车。停，跟我去警察局一趟。走。进去吧。这一车东西得给超市送回去，出发。哦，肚子真舒服。哦，天哪，我的东西呢？哦，被小偷偷走了。警察警察，有人偷东西啊。滴滴。你好，我是警察，小偷已经抓到了，东西还给你。哦，太谢谢你了警察。谢谢谢谢。朋友们记得保管好自己的财物哦。哇，掌声送给我们的警察叔叔。朋友们，你们觉得警察叔叔棒不棒呢？留言告诉我吧。别忘了点赞订阅，那我们下期再见咯，拜拜。